许光汉关于我和鬼，关于我和鬼变成家人的那件事啊，林伯和我，我他说怎么这是一部怎么样的戏啊，我们都尖叫的吴探人复读青年叫叫叫叫哎，我猜是他，可是这个不代表大会的立场。王伯杰一起，阮经天、周主持三，哎，你怎么都叫的？准影帝们的颜值会不会太高了？第60届金马奖入围名单公布，其中今年的最佳男主角名单有关于武汉鬼变成家人的那件事的许光汉、林柏宏，复读青年的吴康仁，一起的王伯杰，周楚除三害的阮经天，五帅哥们可以直接组一团出道。哎，老公啊，走开，死开，救人啊！终于入围了，吴康仁、阮经天的表演又在升级啊。伯杰也是嘛，也是大家众望所归。关于武汉鬼变成家人那件事的许光汉跟林柏宏啊，两个人相得益彰啊，原本怕说会竞争的难分难解，没想到最后双双入围啊。那在因此呢，影响了谁呢？评审要特别的提到一位真的是大遗珠啊，就是老狐狸的白润英，同样老狐狸的刘冠廷啊，还有那个来世还做人，去年得到那个音乐奖的那个黄野人，还有明天比昨天长久的戴立忍，但这个项目的最大遗珠，白润英。哦，是啊，真的很难选啊。恭喜你。那在女主角的部分，还有被特别提及到的。包括了那个车顶上的玄天大帝的林依晨，还有请问还有哪里需要加强的宋元化。另外在最佳新演员的入围名单上出现了一位熟面孔，洪于洪，春风，请问还有哪里需要加强。春风之前虽然演过海雾还有黑的教育，但是他在两部作品里面的戏份都不足以构成主要角色。那我们也去查看他之前也没报过新演员，所以他是合乎那个新演员的角逐资格的。一定要每一句话都攻击我吗？